上路一定要检查车况，我们的独家画面，高雄一对老夫妇开车上国道，行经南下270公里，车子的引擎突然一下传出异味，丈夫发现了，赶紧呢是先靠着路肩下车来查看，没想到才隔几分钟，车子整个起火冒烟，夫妻俩赶紧仓皇逃生。小轿车停在国道路肩，不到几分钟，车子顿时陷入一片火海。消防队员赶到，立刻拉水线灌救。浓浓的黑烟几乎遮蔽路过的车辆，大家担心被波及，纷纷闪避切进内车道。晚上7点多，一对夫妇开车要回家，途中行经国道270公里处时，车子突然传出烧焦味，丈夫第一时间惊觉不对劲，赶紧将车停靠路肩，没多久轿车就被火舌吞噬，引擎有异怪味道，就是引擎上它有异味，它停在路肩在做检查的时候不久，它就起火燃烧的。仅消不到10分钟就将火势扑灭，但两老人家在旁早已吓出一身冷汗，虽然车子毁了，但人平安，也算不幸中大幸。